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午安，欢迎收看由我们所为您带来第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的赛事。今天我们来到了苗栗巨蛋体育馆，即将进行这场比赛是男子组的赛事，由台北康迪来对上连庄的比赛。那目前在排名的状况哦，连庄4胜1败，计11分的积分，排名第二是屏东台电，再来是云林美金龙，桃园台湾产险，彰化三大有限。至于另外一场就是台北康体哦，在已经出赛的4场比赛里面是0胜4败的战绩。今天这场比赛是由我陈耀启以及陈美金来为大家做转播。美金你好，恩熙哥好。在刚刚在这里，台湾苗栗巨蛋体育馆进行的是一场5局的大战，由彰化三大有限对上美金农的赛事。那最开始虽然彰化三大有限先拿下了2局，不过美金农马上也拼了2局回来，很精彩。没错。对，那接下来哦，最后当然在彰化三大有限是拿下那场比赛胜利，再来要来看看连庄是不是能够继续他们的连胜之路。连庄在第一周的比赛0比3哦，先输了第一周的赛事之后，接下来是拿下了4连胜哦，拿下4连胜。场上再介绍今天的2位裁判，第一裁判以及第2裁判。第一司线员国际 A 级裁判杨世贤先生来自台中市。第二司线员国际 A 级裁判肖文婷小姐来自新竹市。前2天台湾各地尤其北部温度比较低，不过今天气温稍微回温。但在苗栗这边天气状况还不错。审判委员王柏荣先生来自台南市。裁判技术委员吴炳良先生来自台南市。好，在为您介绍双方球队先发阵容前，今天是台北康体的主题日，所以他们准备了一个精彩又养眼的影片，那我们就先来欣赏活动日。是，所以在活动前会有一些小游戏来跟场边的小朋友来玩。4号李元，6号廖鸿生，7号林胜恩，8号郑胜瑞，好，20号林阳成，15号队长张家伟，以及11号自由球员陈佑成，领队杨维超，1号有，好，管理吴淑安。执行教练张生伦，教练黄丰盛。今天显成没有到现场。好，接着是连庄队，4号庄哲玉，6号吕江耀凯，9号施郎，10号高伟成，11号吴宗轩，15号汪炳勋，以及16号自由球员张云亮。领队梁华荣先生，管理林梦涵小姐，执行教练林丰庆先生，教练简伟伦先生，以及教练吴新汉先生。在开赛前哦，今天台北康体的主题活动送上许多小球给来到现场的球迷朋友。吞下1败之后拿下4连胜的连庄，今天瞄准的是5连胜。这边看到是台北康体的
先发球员的位置。李冠伟、林胜恩、廖鸿生、郑胜瑞、李源、林阳成、陈佑成。那这边是连庄。黄秉勋、庄哲玉、施朗、吕江耀凯、吴宗轩、高伟成、吕庆宏，由康体来先发球。4号位的进攻，吊球。很快靠着这边让对方救球出界，拿下了第1分，施朗。吕江耀凯的发球，时间差，哇哦，完全对到。庄哲玉，连庄开赛拿了2比0。Ace 快攻，哦，好球。廖鸿生，台北康体主要就是国立台北较大的球员为班底，是。那在连庄这边就比较来自各个部分哦，就是国内现在相当多好手哦，就是汇聚在一起的。是。吴宗轩，修正球给李源。哇，又是中间的拦网。6号的吕江耀凯，在康体这边哦，身材条件呢确实哦是比较吃亏了，只有这个快攻手的一个高度哦稍微好一点，对。再给快攻，手到，漂亮，是哇，可惜了。这个球直接接回到康体这一边哦，但是这边没有注意哦，没有做好沟通，最后球直接弹到界外。施朗继续发球，快攻后面也接起来，是，再来一波。2号为这个球拿下分数。施朗继续发球。起来的时候，真的对方手已经都在那个地方哦。是，而且在面对对手比较高的一个情形哦，球呢就不能太贴网，这样子呢占优势呢就会来到对手方这。开赛一波6比1，现在台北康体喊出暂停。连庄在 Brian 今年整季受伤不能打的情况下，原本说主要外援靠施朗，但事实上再把高伟成也找回来，他整个团队还是希望他的攻击力能够一样的强势。我们人的。施朗继续要发球，哇哦！对方的举球，高伟成，这几波的一个接发球在康体这边呢，其实表现不错，只可惜哦，这个连庄的这个拦网高度哦，实在是太惊人了。比数来到7比1。接内球，
我觉得面对这样的状况，发球场上的判断，你像裁判教练喊暂停，其实帮助没有太大，并不是战术上的问题。是。这球挂网，康迪拿下这场比赛的第2分。廖鸿生的发球，吴宗轩，好球！那这球的出界，马上要提出挑战，是不是篮网有触球？从10月整个企业排球联赛开打到现在，就到11月，也打了1个月。没有碰到，对，挑战失败。3比8，廖鸿生继续要发球。S 快攻，快攻，好球！体育是在上升的时候就出手了。轮到吕江耀凯来发球。4号位的进攻，李源。快攻的掩护，4号位从空洞里面打进来。对。李源的弹性也是相当出色。郑胜瑞的发球 ，S 快攻，打在一个大空洞里面，10比4。吴宗轩。高打点，李阳晨。10比5，现在双方5分差，李源的发球。后排的进攻。球挂网，现在台北康迪6比10，李源继续发球，哇，轮到这边自己的发球失误，是。高伟成。时间差的进攻，有碰到，篮网碰到，篮网出界。林胜恩，
中轩的进攻，有对到接起来，球正球也是后排吊球，好球，是3人拦网。这个球守得很好哦，直接站在那边的给吴中轩打。8比11。康体虽然前面被对方打了一波，但慢慢追了上来。哇，连续又是出现了发球失误。黄秉勋的发球。 哇！直接被对到，哇！还有吊球，哇，可惜哦，只是吊球，但是吊在后排的位置，最后要用鱼跃来救球，这个球没有勾起来。13比8。 直接想打，但是也被拦住。再一波，哦，往前高度够，真的是蛮有优势的。对。比数来到14比8，又回到6分的差距。哇，接球没接好，处理。后排进攻，哇，漂亮。 高伟成，那攻击的点太多了啦，非常立体，非常全面，不管是前排几号位的变换，或者是前后排的这种交错。后排的进攻，哦，有接到，再给施让，几乎是手上过，对，从上面打进来。 16比8，双方分差来到8分。好，这边台北康迪再度请求暂停。分数都是一波，让这边从12一路来到16分。前面几颗都有到位哦，自己再看一下对方拦网好的在哪边哦。啊，不好的球处理球哦，没有举好啊，处理一下。是接球有时候接不到位，但有时候接到位之后，就是碰到对方铜墙铁壁挡在那边。是。看能不能试试举球的调整哦，稍微再开网一些哦，让攻击手的一个空间再拉大一点。贴网的时候，有时候打点就是固定在那个角度，真的守在那里就被拦死。是。黄秉勋 ，Ace 快攻，哇，好球！还有机会。 出啊，很可惜啊。对，这不对方前排也打得有点乱的啦，双方都在往前来回哦，但最后是贴近网子这边球员触网。继续由汪秉勋来发球，就是台北康迪这边在举球员做了替补哦。 打打看会不会不一样？哦，林胜恩，台北康迪今天攻击得分哦并不多，后排好啊，好球！ 吴中轩的后排攻击被拦下来。对，中轩现在打的这个球都比较快一点哦，所以这个时间稍微如果慢了一些，球就掉下来了。
修正球，施郎，好球，好球！这个球攻击出界。对，6号的廖鸿生成功了拦网。轮到连庄这边也做了球员的替补。2成下来换上管州。这个球会出界。等到在连庄这边呢，也接连出现攻击的失误。12-17，从刚刚8分的分差，现在慢慢缩小到只有差5分。继续由队长张家伟发球。铁王哦过来了，哇，可惜哦，直接弄回去。好球，有回来，这样子。再来一波吊球，有点乱，很高，处理球。哇，还是能够打快攻哦，就最后这个球还是打在康迪这边的场内。是。篮网好哦，对于防守来讲的一个负担就减轻很多，因为他能够突破的一个弱点哦就减少，很有限。连庄现在柯凯杰上来，哇，又是拦网，这球还没有打，已经落在篮网的手里面哦。两个人的内手啊，正对着球啊，几乎真的没有地方去了。柯凯杰在发球，19-12。后排，施郎，拦网出界。20-12。双方又回到8分的分差。李源，好球！我这个球对方是没有人拦网，直接打进来，打了一个转身。康迪前面的4场比赛啊，第一周2-3败给美金龙，接下来连续2周败给台电。前一次的比赛是2-3，和连庄打了5局哦，然后2-3吞下败仗。篮网好球，廖鸿生。14-20。林胜恩的发球，有后排接起来。林胜恩打后排，弹太远了。连庄这边在做球员的替补，王谦逊上来，胡宗宪也下来休息，宋博廷。2号位进攻，高度不够，后面救不到了。15-21。
完之后这个球没有打过去，16比21。也是快攻，哇，这个快攻也好高，李渊打点好高，调回来在3米线左右拿下了这1分。今天强攻也可以啊，搓球也可以。今天少了一个雷诺。现在是连庄这边喊出暂停，从优势8分的领先优势哦，现在到4分，哦，被台北康体连追了4分。刚在场边看到施朗和洪炳勋哦，在沟通啊场上的状况，让大家要练一练这种英文的沟通能力。廖永生的发球。4号位进攻，哇！18比21，哦，这个暂停喊完之后，还是让台北康体拿下分数。可以，还有3分要追。Ace 快攻，哇哦！或者这一季的快攻，连庄再度拿回分数跟球权，22比18。吕江浩凯下来，换上石宗玉。接内球，高位的直线拿下了1分。8号的郑胜瑞。郑胜瑞的发球，处理球，李渊，这个球出界，这边要挑战是不是拦网有碰到？正好今天是球队的主题日，是。现在这种大的投偶这种海报越来越常见，是很可爱。对，好来看挑战的结果有没有碰到。有碰到，真的有碰到。好，比数变成20比22，2分的差距。郑胜瑞， Ace 快攻，黄明勋，23-20。
宋博廷。看开网这个球，哇，后排在线。24比20，现在来到连庄在第一局的局点，有4个局点。再换回康迪尔，再换回1号的林一冠伟。第4快攻。这个球出界哦，让连庄拿下了第25分，25比20，连庄拿下了第一局。哦，这边要挑战哦，是不是又有碰到篮网？是不是又有碰到球？哇，差蛮远的。好，这个挑战失败啊，最终确定连庄就是以25比20拿下第1局的比赛。名单一出来的时候，好像大家都对这些名单蛮惊讶的。我们这一批比以往的年纪都还要再小一点点，所以我觉得我们要靠我们的体力啊，然后可能我们的气势，然后再加上我们平常整合的东西。我们都有做一些举球员跟攻击手的搭配。那在对抗性上，我们也做了很多那种团体式的一个对抗方式。这次有雅媛泰国的2个选手整合下来的话，我觉得可能有很多习性很像，所以在沟通上面或者是表达上面，还有一些习惯上面的话，还蛮容易去做配合的。我相信就是靠每天的训练，然后有问题就提出，然后修正，我相信会有好的成果。我觉得不管是谁上场，其实就是做好自己最好的表现，拿下这场比赛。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我们今年就是连庄排球队，我们有换一些阵容，因为我们去年主力有受伤，所以有补强了一些球员。因为蛮多新的成员加入，我觉得能最快速的整合就是不断的沟通。许多来自不同地方的球员，就是我觉得他们的分享对于我们球队来说非常重要。整支球队在经历了一些5大杯赛的洗礼，每一场球赛都要多出声音，然后互相鼓舞，才可以把士气拉起来。一定是要先调整好自己的心态，不能害怕，不能觉得自己的经验比较不足，或是自己年纪比较小。我觉得反而要更敢拼一点，更敢去突破。我觉得就是慢慢的去磨合，拿出大家自己原有的实力，然后在比赛场上展现出最好的样子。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
20甲级男女排球联赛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eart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名单一出来的时候，好像大家都对这些名单蛮惊讶的。我们这一批比以往的年纪都还要再小一点点，所以我觉得我们要靠我们的体力啊，然后可能我们的气势，然后再加上我们平常整合的东西。我们都有做一些举球员跟攻击手的搭配。那在对抗性上，我们也做了很多那种团体式的一个对抗方式。这次有雅媛、泰国的2个选手整合下来的话，我觉得可能有很多习性很像，所以在沟通上面或者是表达上面，还有一些习惯上面的话，还蛮容易去做配合的。我相信就是靠每天的训练，然后有问题就提出，然后修正，我相信会有好的成果。我觉得不管是谁上场，其实就是做好自己最好的表现，拿下这场比赛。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eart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回到比赛的现场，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哦，在今天11月9号是来到了苗栗巨蛋体育馆，那进行第2场的比赛，由台北康体对上连庄。第一局是由连庄以25-20拿下，那两队在攻击得分的部分哦，连庄攻击拿下了14分，台北康体11分。那台北康体攻击这边有7次的失误，连庄有8次的失误，在拦网的部分比较大的差异，连庄有5次的拦网得分，台北康体只有1分。那连庄有1个发球的得分，另外有1次的发球失误，台北康体则是2次的发球失误。场边的怡如啊，今年球队没有比赛，那在比赛在联赛里面来当工作人员。第2局是由台北康体先拿下1分，是得分的是杨承恩。林胜恩来发球，是啊。为了进攻被李源轮到，哇，这个球硬塞，拦网还是回到了场内。截至上个礼拜为止哦，施朗在得分榜上是排名在第5，哦，总得分包括了攻击、拦网、发球是拿下77分。好球哦，漂亮！2号位的重扣和斜线打进来，是举球员的单手举球哦，而且推蛮远的。对，如果手腕放低一点哦，裁判呢就会抓持球哦，但这个球呢处理得很好。杨承恩很轻，但是没有过网。2-2，看到连庄吕江耀凯，哇，也回进了一个发球挂网。郑胜瑞在第1局个人有3分的得分。哇哦，这一波双方连续已经连续3个发球没过。吴宗轩，看了一个短球，李源，不要开网，再打过去直接就被拦回来。
李元在截至上周为止，在得分榜上是排名在第3，总共有91分的得分。连庄吴宗轩继续发球，哇，被抓越位，对。那是前后的一个越位啊。哇，好像沟通没讲好。4号位的进攻，哇，这个球拦网之后直接碰到了标志杆，出界。比数来到6比3，吴宗轩继续发球。李元这个球也是刷在网子里面，是7比3。这边现在台北康迪喊出暂停。那其实接球有接起来了，但后面在处理上就比较没有好的发挥。对，就接球目前大部分都是在处理修正球。那如果轻打呢，也是挨揍。对，所以还是要试着呢用力打看能不能突破。对，挖过去啊，那踏板不要做假的好不好？对不对？哎。这个联赛的几支队伍，其实大部分还是算是学生球队为底。台北康迪、国立台北教育大学为主，那云林美金龙就是台北师大这边比较多。桃园台展与中原，另外彰化三大有限则是彰师大。现在连庄的部分就都不是学生球员。是4号位的进攻，好球，直线接起来。后排变成处理，好看连庄这边怎么打，照打，拦回去，好球。好，这边现在台北康迪再靠着拦网拿下了1分。李元的发球。哇哦，直接喷掉，石朗笑得很腼腆，尴尬。发在高维成跟施朗的中间哦，应该是阿亮的接发球太好了。李元继续发球，5比7。哇，好球！送到4号位这边，大炮直接吹进来。8比5。高伟成的发球，已经骗开了，但可惜2号位这个球最后打出界。是。9比5。高伟成继续发球。宝宝球，哇！是啊，这个球真的没在客气啊！10比5，5分的差距。
高伟成，这个球发平了，最后直接发到场外去，6比10。轮到台北康体林威宏发球。 吴宗轩，哇，这个球踩线，踩线。7比10。S 快攻，好球。 那个小球，后排李源，好看这球也打飞掉。连庄拿下第12分，12比7，5分的领先。王敏君，沈恩，造球，哇，这个球漂亮，是突破3人拦网，对，还是冲上去。 8比12，快攻，吕江耀凯，在整个接发的比例上，连庄是真的好很多，所以球哦，在举球员的调配下都很到位。也是快攻，但只擦过去。还有，好，这边是康比的 chance。李胜恩，好球！站在4米的位置哦。 慢一点呢，做启动哦，让对方呢比较察觉不出来他是要往前还是往后来做切动。9比13，林胜恩，今天个人拿下4分。好球！吴宗渊这个球最后没有处理过去，10比13。林胜恩继续要发球，然后好球，但还是打穿打进去，处理球。 又在往前了，最后这一分是由台北康体拿下来，因为球被拨到界外去。台北康体再追1分，现在缩小到2分的分差，连庄喊出暂停。在第一局，康体几乎没有这种比较长的这种连续得分的状况。对。 然后反倒是看着连庄，一次拿个4分，一次拿个3分这样子。那现在稍微有回到状况一点点。11比13。 林胜恩继续发球，
闪太多。正前方有人拦，所以角度打出来，在斜线哦，撇太斜，直接打出界外。施朗来发球。 短的，就被抓直球。是。弹回来，试着有把球要努力送上来，但这个手掌的部分被第一裁判给抓了。15比11，施朗继续发球。 已经回去了，是算是一个成功的发球哦。好球！李源，前面自己攻击出界送分哦，自己用拦网再把分数拿回来，12比15。杨承恩的发球。 有点短，硬推过去，远左手，请波被先来看这边，哦有，还有，站得很里面呢，哇，被抓来了，哎，连击是，哇，刚这个防守很有勇气哦，对，我硬碰硬把球接起来，所以弹得非常高，算是守得很好。 吕江耀凯的发球，16比12，现在双方4分差距。Ace 快攻，撇回来，赢赛。回中。郑胜瑞的发球。 还有，虽然扑出去啊，把球勾回来，但球最后出界。且李源在这边几乎就是1对1哦，对，球非常的快哦，他直接呢抓斜线的一个路线了。郑胜瑞发球，双方回到2分的差距，14、16。哇，这球！ 单头局哦，是定的非常狠的，非常快。对，而且柯凯杰哦也是算蛮高的举球员的。17、14。后排。4号位的进攻。有。 照打，但打的就轻了一点点，他直接手稍微一压，我就掉在1米线左右，因为整个球员场内都已经乱掉了。对。18、14，胡宗轩上来发球之后，又把分差拉大到4分。处理球。 后排施朗打传进来，出手出界，19比14。前面在第1局哦，其实开局就让连庄拿了一波分差。 最大的分差，双方有到9分。不过在第2局，哦，双方其实就是来来回回，但是连庄也没有真的让康迪直接追到说逆转或是什么，大概就是2分到5分之间这样来回。不过现在这一分再拿下来，19、14，好，20、14，来到6分。台北康迪现在要喊出暂停。 现在的时
间都完全不对啦，哦，你都是挤到在打球，都不是你那个最高点，都是挤到在打，好不好？哦。他们队的得分排行榜，李元拿下8分，是康迪这边得分最多的。连庄这边只是李江耀凯有11分，然后施朗9分，再来就是高伟成的4分。但只要有好球的话，要把握一下，该接要接来，该接要。单脚背飞，哇！林威宏，难得来一颗哦，结果这一分拿下来。是。他在左手上拦网出界。李元，今天台北钢体得分最多的球员，现在下来罚球。宋博廷在上到场上，罚球挂网，双方继续是回到6分的差距。连庄这边也做了2个球员的替补，高伟成、汪炳勋都下来休息。林冠洲发球，好球，飞得好远，是，还在空中做了停留。李元的后排进攻拿下了1分，16比21。台北康体林威宏发球，漂亮。李江耀凯也下来，施朗也下来。在场上球员的部分是做了比较多的更动。快攻，有。4号位的进攻，哦，双人拦网拦到这个球，还有一波吞进去，可惜了。现在轮到台北康体这边要做球员的替补，韩承熙上，杨承恩下来，陈冠明继续发球，快攻，有抢球的机会，康体的呛死哦，后排进攻，吊球，好球。飞得很高啊，但最后这个球轻轻的一拨。是。台北康体再换人，倪胜恩下来换上了廖鸿生，是。换上来拦网。这边要发球又飘到界外去，24比17，现在来到连庄在第2局的局点，而且有7个局点。连庄柯凯杰的发球，
还是给李源，好球。果然是今天在台北康体这边有得分效率最好的球员，再砍下1分。18比24，鼻子快攻，有，小伟直接打，哎呀，有点可惜哦，这球打平了，感觉会出界，但是廖永生上手要挡，结果还是拨出界，那这使得连庄在以25比18拿下了第2局，现在局数打完前2局，连庄是2比0，暂时领先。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 Sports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Got a fine little body and her mind's kinda naughty. They say that once you taste it, you cannot replace it. She could get you high, all the dopamine inside triggers fast once she's naked. Her body's a creation. They say the devil made her for his entertainment, but even he couldn't learn how to contain it. Her high heels make a damn good statement. There is no replacement, a body by Satan. 'Cause she got a bad little waist, and we tearing down this place off the liquor that we chase. Got some egos to the face, baby, I don't need no space. Coming closer for a taste, and I'll show you how I make everything just fade away. 'Cause she's like sex, drugs, cocaine, body so insane. Jealous of the clothing that she wears up on a tight frame. All game, no shame, baby came here to play. I feel like an addict 'cause she's sex, drugs, cocaine. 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 Sport YT 频道，一起战到底。名单一出来的时候，好像大家都对这些名单蛮惊讶的。我们这一批比以往的年纪都还要再小一点点，所以我觉得我们要靠我们的体力啊，然后可能我们的气势，然后再加上我们平常整合的东西。我们都有做一些举球员跟攻击手搭配，那在对抗性上，我们也做了很多那种团体式的一个对抗方式。这次有雅媛泰国的2个选手整合下来的话，我觉得可能有很多习性很像，所以在沟通上面或者是表达上面，还有一些习惯上面的话，还蛮容易去做配合的。我相信就是靠每天的训练，然后有问题就提出，然后修正，我相信会有好的成果。我觉得不管是谁上场，其实就是做好自己最好的表现，拿下这场比赛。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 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我们今年就是连庄排球队，我们有换一些阵容，因为我们去年主力有受伤，所以有补强了一些球员。因为蛮多新的成员加入，我觉得能最快速的整合就是不断的沟通。许多来自不同地方的球员，就是我觉得他们的分享对于我们球队来说非常重要。整支球队在经历了一些5大杯赛的洗礼，每一场球赛都要多出声音，然后互相鼓舞，才可以把士气拉起来。一定是要先调整好自己的心态，不能害怕，不能觉得自己的经验比较不足，或是自己年纪比较小。我觉得反而要更敢拼一点，更敢去突破。我觉得就是慢慢的去磨合，拿出大家自己原有的实力，然后在比赛场上展现出最好的样子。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 Sports YT 频道，一起战到底。
回到比赛的现场，今天在苗栗巨蛋体育馆所进行台北康体对上连庄的这场企业排球联赛，在第2局的部分，连庄是25比18拿下。在双方的数据的部分，两边都有11次的攻击得分，都有6次的失误。那在拦网的部分，康体拦网拿下2分，连庄拦网拿下3分。台北康体有1个发球得分，但是有4次的发球失误，连庄有2次的发球失误。那在对方的失误部分，连庄是靠这个拿下11分，台北康体拿下4分。两队第2局最大分差是有7分。前2局都是由连庄分别以25比20、25比18拿下，现在即将进行第3局。第3局要由台北康体来先发球，郭博义擦网过来，后排的进攻，挂网。对，这第1个球，最后没有打过去，1比0。郭博义继续发球，哇，直接接回到康体这边。是。后排的进攻，哇！他斜的这分拿下来，现在康体在第3局是一个2比0的领先。小球在连庄这边用快攻，直接接到对方网子上面了，2手一压。1比2，庄哲玉，连庄庄哲玉的发球，时间差。处理球，康体的机会，这样送过来，现在看康体怎么打，快攻有，哇，感觉没有非常用力出手哦，但这个球打的位置就是一个空档。现在双方2比2平手了。庄哲玉在发球，后排的进攻还是给李源打穿，两个人中间还是把球给打进去。3比2。轮到台北康体林胜恩的发球，吴宗轩，喷得很远哦，所以后面来不及救到这个球，往后弹力道非常的大，所以喷得很远。3比3，施朗的发球。西斯快攻，哇哦！直接举给后排，两个人还来不及并拢了，球就直接已经打穿。哇！这边有点不知道谁来处理哦。4比4。廖鸿生，台北康帝廖鸿生的发球。
线的球。是啊，看了一下，觉得会出界啦，但是这个球其实掉在界内。高伟成后面接到，但比较平啊，就抬过来不好处理。高伟成这分拿下来。吕江傲凯的发球。 又是一个斜线打在界外。虽然开局康体一度2比0的领先，不过现在连庄很快的追平，然后超前6比5，1分领先。拦网出界，郑胜瑞的得分。 郑胜瑞下来发球，再给吴宗轩。哦，但是还是照打得蛮强的。敌人最后这个球没有能够打过去。对，就是大部分守起来反击哦，都还是在打修正球。 康尼这边做了球员的替补，李源下来休息，换上张浩博。发球的部分是连庄的吴宗轩。单脚背飞，这球被拦，还是掉在界内。 吴宗轩的发球，还是打不穿哦。已经有掩护了，但这个球还是被对方给抓到。双方分差来到3分，6比9，康迪3分落后，现在喊出暂停。 一颗失误，他又连续失误了。哦，一样，我们还在讲哦，当球不好的时候，你要想一下你要怎么去打。李源拿下13分，是目前场上最高得分最多的球员。再来郑胜瑞有5分，李胜恩4分。连庄的部分，李江凯11分，施朗也是11分，就有可能乱弹或吞下去，好不好？再试试看，来，先想好球打什么，坏球谁要打哦，来，对。 暂停结束，吴宗轩要来继续发球。这球最后挂网。康帝张浩博的发球，是啊，这边用拳头要来顶啊，但最后没有办法把球救起来。对，康体这边真的是比较可惜哦。其实球呢还是摸得到跟守得到哦，只是守到了这个品质哦，没有办法再做反攻哦。 高伟成今天已经有6分的得分，再来一个单脚背飞，
前面第一次的贝贝有拿下分数，但接下来有几次的尝试哦，就比较没有办法能够得分。这边要挑战刚刚那个球，是不是对方拦网的球员有碰到？来看看刚刚的这个挑战哦，没有哦，最终透过回放的摄影镜头看到是没有碰到。高伟成继续发球。 林胜恩，好球！胜恩做了蛮多，从4号位切到2号位来做进攻哦，必须要多做这样子的一个位移哦，才能够找到空档。胡宗轩，哦，拦到了，拦到。 康尼在第一局哦只有1个拦网得分，在第2局进步一点点，2个拦网得分。是啊，哇，感觉没有打好，但在防守这边哦，手最后也没有守住、哦，开掉等于把球吃掉，12比9。 外手他就要10比12。郭博弈的发球，擦网过来，胡宗轩。 后面直线打得非常强劲，打在对方手上，直接再弹到界外去。柯凯杰再回到场上。 头牌的进攻有可能是出界哦。感觉是比较平啦，但是在后排这边哦，有去抢这个球，结果最后球没有能够接起来，还打到界外去。11-13，林胜恩的发球。 钟轩这个球打在对方手上啊，弹出去，14-11。施朗有快攻，好球！打在施朗 这个位置，但最后没有把它接起来。廖鸿生，球点真高，李江耀凯就往后弹就没机会了。
15比12。吕江凯下来发球，轻轻发，但这个球轻到没有过网。又出现了，又出现这种发球的失误，甚至于这个球也是打在网子里面。吴宗轩，爬网而过，界内球。 还有2分要追。对，14、16。张浩博，哇，又一颗。田庄这边做球员的替补，高宇成下来，再换上林冠洲。 已经知道你要干嘛哦，等在那个地方。吊球，4号位，4号位直接起跳。还有，等到石朗这边哦，轻打了一个 touch out。 感觉手太早比出来，要吊球的态势，人家已经等在那个地方来。再把李源给换回来。休息了一下，再回到场上，还是需要他的火力。是。林冠洲，好球！好球！林威宏。 林威宏从换上场到现在哦，其实都很敢出手，没有在管对手是谁啊。15比18，康迪现在3分的落后。是啊。让石朗在4号位再回敬一记重炮。 李源，这球出界。时间差，还是被对方给对到。对。 他如果是像刚刚一样往后切哦，可能是1对1到1对2哦，但往里面切是1对3呢。对。好不容易哦，稍微追进分差，但又被拉开一波。 21比15，现在双方来到6分的分差。这颗要打什么？哦，前排对方是谁？上周他们打了5局的大战，哦，虽然最后是由连庄以3比2胜出，但中间哦也有一局双方打到28比26。不过连庄有一局25比15这种10分的大分差的比分拿下。 现在第3局，双方又来到6分的差距。
吴宗轩下来，宋博廷上场。快攻，十郎，再给李源，吊球。3米线内的吊球拿下1分，台北康里追回1分。郭博义的发球，又出现了。柯凯杰。 修正，再给施昂，到位，哇，太里面，还是飞得到，手够长，把球送过去，吊球再拿1分。吊球的得分率近10成呢，比打的还有效。林胜恩下来发球，今天个人拿下7分。 快攻往外打，这个攻击出界，让康迪要再拿1分，18比22。宋博廷，哇哦，这么开我感觉打修正球，但还是大力锤哦，而且拿下分数。施昂的发球。 23比18。宋博廷打平了这个球，直接打出去，19-23。廖永生下来发球。 4分的差距，看有没有办法把它追回来。这边还是把它打穿了林冠洲。24比20，现在来到了连庄这场比赛的局点。好，这边出现了发球挂网。赛末点，现在有3个赛末点，24比21。康迪看能不能够守下来啊，郑胜瑞。 再来一波好球！这边这个他就要拿下来啊，25比21。
连庄再以25-21拿下第3局，结果这场比赛就是由连庄以25-20、25-18、25-21、3-0的局数拿下胜利，也让连庄拿下了第1周吞败之后，后面的是一个5连胜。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我们今年就是连庄排球队，我们有换一些阵容，因为我们去年主力有受伤，所以有补强了一些球员。因为蛮多新的成员加入，我觉得能最快速的整合就是不断的沟通。许多来自不同地方的球员，就是我觉得他们的分享对于我们球队来说非常重要。整支球队在经历了一些5大杯赛的洗礼，每一场球赛都要多出声音，然后互相鼓舞，才可以把士气拉起来。一定是要先调整好自己的心态，不能害怕，不能觉得自己的经验比较不足，或是自己年纪比较小。我觉得反而要更敢拼一点，更敢去突破。我觉得就是慢慢的去磨合，拿出大家自己原有的实力，然后在比赛场上展现出最好的样子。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名单一出来的时候，好像大家都对这些名单蛮惊讶的。我们这一批比以往的年纪都还要再小一点点，所以我觉得我们要靠我们的体力啊，然后可能我们的气势，然后再加上我们平常整合的东西。我们都有做一些举球员跟攻击手的搭配。那在对抗性上，我们也做了很多那种团体式的一个对抗方式。这次有雅媛泰国的2个选手整合下来的话，我觉得可能有很多习性很像，所以在沟通上面或者是表达上面，还有一些习惯上面的话，还蛮容易去做配合的。我相信就是靠每天的训练，然后有问题就提出，然后修正，我相信会有好的成果。我觉得不管是谁上场，其实就是做好自己最好的表现，拿下这场比赛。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企业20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场场激战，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Got a fine little body and her mind's kinda naughty. They say that once you taste it, you cannot replace it. She could get you high, all the dopamine inside triggers fast once she's naked. Her body's a creation. They say the devil made her for his entertainment, but even he couldn't learn how to contain it. Her high heels make a damn good statement. There is no replacement, a body by Satan. 'Cause she got a bad little waist, and we tearing down this place off the liquor that we chase. Got some egos to the face, baby, I don't need no space. Coming closer for a taste, and I'll show you how I make everything just fade away. 'Cause she's like sex, drugs, cocaine, body so insane. Jealous of the clothing that she wears up on her tight
7月20甲级男女排球联赛精彩不断，敬请锁定 HubSport YouTube 频道，一起战到底。好了，在今天赛后访问的部分，要访问到的就是今天以3-0击败台北康体拿下胜利的连庄这边的。首先来问到教练林峰俊教练了，在上个礼拜其实和对方是打了5局，最后3-2拿下胜利。那今天相对的直落3就拿下了胜利。你觉得自己球员在这场比赛的发挥跟上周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就球员，我觉得最大的差别应该是在场下上去有准备好了。对吧？一开始上一次的5局，可能是因为他们一开始下去，然后有点慢热的情况下，所以导致没有马上进入这个状况，所以就是分数很容易都被拉近了这样。对。那另外一点就是要问一下风信教练，今天我觉得啦，在场上攻击手的调度还蛮频繁的。大家的上上下下，所以没有说哪一个球员得分特别高哦，大家普遍的平均得分的攻击分数都还蛮平均，是不是有特别让大家去场上去做适应、去发挥这样的准备？应该是说我们在分数两队有一些空间的情况下，那我们就是可以让候补的。就是比较候补的球员先上去多磨练一点，因为毕竟赛季是20场嘛，那我们还是希望提升板凳的深度，那就是这样子让先发的人也可以有一些调整的空间，这样我们就是团队战力才会变得更强。这样，对。好，谢谢风信教练。接下来问今天在得分表现相当突出的吕江耀凯，来聊一下，今天你觉得自己在这场比赛的发挥，自己做的怎么样？就跟平常一样啦。对啊，就是把我该做事情，就拦网上该把我要做的事情做好，让后面的人去做好防守。那当然，可能刚开赛的时候，其实我有漏掉1-2颗啦，就比较有点晃神。但后来有赶快把状态拉回来。对。其实对手都非常的熟悉，都是国内场比赛的选手。那刚刚其实也请风信教练谈到，上礼拜跟这个礼拜2个礼拜同样的对手。都是一样，都是台北康体，但打起来内容差很多。你自己觉得你的发挥或对方的发挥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我觉得，两队应该都会被这个场地的一些灯光所影响啊。因为像我刚刚在发球的时候，其实有稍微被灯光就是影响到，就是说，我有突然看不到球。对，那其实，在场上其实举球员跟边线攻击手都很常发生这个状况，就是说。会发现说他们今天的攻击的位置都有点抓不太准，对啊，所以那这变成是说我们就是看我们2队哪边适应的比较好。对，确实哦，在这场比赛里面，2队的球员都有那种一下来就是抬头指在上面。当然在联赛在几个场馆不同的地方不同的比赛，变成说像刚刚吕江耀凯所说的，哪队的球员先适应先进入状况，就能够掌握更大的先机。对，那接下来其实好，再回到教练好了，在第1个礼拜对上台电0-3落败之后，再来到今天是拿下了5连胜，接下来是一个5连胜。那今年我们当然球队胜利目标就是3连霸。那目前觉得团队对于这个目标我们掌握的怎么样？或者说达成率，你自己怎么看？基本上3连霸一定是我们最重要的目标嘛。那其实我觉得球员渐渐的，就是企图心越来越强烈。那主要就是尽量减少失误啦，因为我们的失误其实只要降低，那其实我们的攻击手突破能力跟我们的拦网就是拦中的不管是拦边的，其实我们的拦网是很强的所以基本上我们只要减少我们的失误，那大家团队向心力再更强大一点。基本上我是觉得我们要完成这个目标是。可以，就是胜率是很高的这样子。好，再问一点哦，其实今年我们少了去年得分非常主力的得分手 Brian， 那所以说我们也找了小高回来，但其实感觉小高目前并没有说直接替换到 Brian 这样子的得分能力，反倒是把得分的效果分摊到各个攻击手身上去。你觉得目前大家做的如何？其实。不管是主要是 Brian 嘛，那还有举球员 Nono 也有替换掉嘛。那其实
主要还是整体的搭配啊。如果只要举球员的到位率再更稳定一点，那基本上我们的攻击手分散来，就是多点开花的情况下，其实对我们团队的战力是更好了。因为像之前我们在认真的去回溯之前的比赛，其实Brian的球是比较多的，他的比例是很重的。那其实以现在这样子的情况，对我们来说，其实我觉得不见得是坏事啊。因为多点开花的情况下，再加上我们其实每一个攻击手都很强啊，所以其实只要球的到位率再更多一点，那再更稳定一点，那其实基本上对我们球队来说，我觉得我是很有信心的，对吧？好，谢谢风雨教练，也谢谢吕江傲凯接受我们的访问。接下来就把现场交给我们的美静老师。恭喜连庄哦，今天以3比0哦取得胜利哦。那康体呢，今天呢在整场球赛的一个表现里面呢，其实攻守呢也有不错的一个表现哦，只是呢在防守起来一个部分呢，球的品质呢没有办法呢再去做一个反攻的一个机会哦。那呢。正中呢，李源还有这个郑胜瑞，甚至呢圣恩哦的一个进攻表现哦，面对呢这么高大一个狼王者哦，他们呢也都有一个不错的一个突破能力哦。那倒是呢，在这个连庄这里哦。我们可以算是众星云集啊，没错，对他们的这个阵容哦，每个选手的一个能力哦，真的是没有话讲哦。那整个呢多点一个开花的一个情形哦，当然呢也是呢让康体呢吃足了一个苦头。对，确实在这场比赛里面，连庄哦就是展现了非常豪华的这个攻击火力啦，在众多炮手轮番上阵的情况下，我们不用靠一个 Brian 哦少了 Brian， 但是靠着大家多点开花的情况下。一样是能够持续的得分，不断的累积分数，而且最终是顺利的把分数拿下来。那也许我们会看到哦，今年的连庄就像刚刚风清教练所说，大家唯一的目标就是3连霸，而且看看现在5连胜了，看这连胜能够维持多久，能够连胜到什么时候？那当然，他绝对是今年说真的。拿下冠军，非常有冠军相的一支球队，也是拿下3连霸非常有机会的球队。对，没错，我们从比赛过程中也可以看出哦，他们是有这个企图心的哦。那呢是专心的一个训练过程当中，可以看到他们跟攻击手的一个搭配的一个默契上呢，是比其他队哦来得好许多。对，好的，那么后面我们下一场为您带来比赛是新北中天对上101的女子组的赛事。那今天这一场。由台北康体对上连庄比赛到这边就先告一段落了，我们下场比赛精彩的比赛再会，拜拜，拜拜。